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项目启动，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暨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新闻发布会。7月7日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记者了解到中国首艘具有先进技术和新颖设计理念的大型载人飞艇即将在陕西问世，它的诞生将填补中国大型载人飞艇的空白，并作为中国低空领域的代表，开启中国载人空中旅游的全新时代。7月7日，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暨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新闻发布会在西安曲江会议中心举办，这标志着由陕西九天通用航空有限公司主办，西安九天通航传媒有限公司与陕西万亚商业运营管理有限公司承办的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项目筹备工作全面启动。原陕西省科技厅厅长孙海英致辞发布会上，原陕西省科技厅厅长孙海英、陕西九天通用航空有限公司董事长王超、中国航天四院西安康等材料有限公司董事长刘建军、飞艇 JTJAK9000 总设计师党化宁、陕西九天通用航空有限公司副总张鹏、西安九天通航传媒有限公司总经理洪海波、陕西万亚商业运营管理有限公司董事长曹双鹏等领导出席会议。国家特级试飞英雄黄炳新为大会发来贺词，陕西九天通用航空有限公司董事长王超致辞。王超在致辞中说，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 JTJAK9000 属于国家重大军民两用技术开发项目，其技术先进，设计新颖，这将填补我国大型飞艇项目的空白，同时以大型载人飞艇为平台生产制造的民用大型载人旅游观光飞艇将为国内增添一项全新而独特、高端与品类并存的旅游项目，并开启中国载人空中生态、时尚观光旅游的全新时代。飞艇 JTJAK9000 总设计师党化宁介绍飞艇技术安全及未来发展方向。西安九天通航传媒有限公司总经理洪海波介绍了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暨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活动情况。洪海波向现场嘉宾介绍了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暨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活动情况。他说，活动将分为四大板块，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及首飞活动秀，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及庆典活动，其各个板块都有独特的展现方式，亮点纷呈。同时，本次大会在筹备期间特别设置线上飞艇形象大使评选活动和线下我的飞行梦这飞行员征集评选活动，来引起市场关注。西安九天通航传媒有限公司与陕西万亚商业运营管理有限公司签订了战略合作协议。此外，西安九天通航传媒有限公司与陕西万亚商业运营管理有限公司签订了战略合作协议，计划将中国首艘大型载人飞艇下线仪式暨2018年中国大型载人飞艇低空旅游大会打造成可持续性品牌活动项目，同时以飞艇为核心开发低空领域相关产业的发展项目，推动西安文化旅游产业再上新的台阶，为世界文化旅游事业大融合、大发展做出新的更大的贡献。